电话嘞，南山人，南山人，你还不接电话嘞？南山人呢？喂，装，马上到，马上到啊！下午六点半，哥们儿叫我去吃饭，挂了电话，关了电脑，急忙往外赶。一帮老同学是好久都没见，就这一小会儿，他们催我了好几遍。我上了自行车，对了可不慢。转眼上了济水路，正赶上下班，那叫一个堵啊，那真是一个乱。汽车、摩的、大公交的，个个都争先。汽车、摩的、大公交的，个个都争先。我看这局面，我不能搁这站了，我两脚使劲扒一毛，我硬往中间穿。进了快车道，那我就是活神仙。各种国产带进口，那都在我后边。一辆法拉利，我轻松超过去，回头看那开车的还是个女的。他一边照镜子，他一边玩手机。咦，我说这个小美女，你安全要第一。你看你是这你咋起来呀你？你过来看看，我这刚接班，一个活都没拉了，你净搁这给我乱。你骑个大二八，净往车上钻。我看你要赔偿我，再不如去法院。老师你别乱，不信你看看，根本没有挨着你，我离你八丈远。我是真有事儿，我骑着赶时间。要是没有事的话，我个人给你干。弄啥嘞？弄啥嘞？你搁这弄啥嘞？弄啥嘞？弄啥嘞？你说弄啥嘞？弄啥嘞？弄啥？你说弄啥嘞？弄啥弄啥？你说弄啥嘞？你是太年轻，咱俩不交缠。当年我那个暴脾气，你是没有见。你光顾着看美女，你不往前面看，万一要是怼住你，你说可咋办？这老手真有事啊！等着去赴宴，今儿有个演唱会，我还要等着看。听说有刘欢，还有周华健嘞。听你这么一说，你也是演员？也不是给你吹，我天天把歌练。那你露一手看看吧。你看那多人，我咋给你练呢？你要不给练，那咱还去法院？别装装，我给你练，我给你练一首变化了。完了花篮，我去吃饭。完了花篮，我去吃饭，我去吃饭。你兄弟怪有才嘞，哥还得把你劝。以后骑车找不住，你看多危险。老师，我记住了，下回可不敢，一定遵守交通规则，礼让有三先。兄弟，往后看，右拄二里半，交通眼看要瘫痪，咱不能再添乱。我这开个出租车，根本赚不着钱。你抓紧时间快走吧，那有缘咱再见。老师，你别急，你听我说说看。高速地铁一开通，高架都在建，要不了三五年，你再看咱河南。全国上下和谐一片，腾飞大中原。全国上下和谐一片，腾飞大中原。弄弄，你弄啥嘞？你说弄啥就弄啥嘞？你说你想弄啥嘞？你说你要弄啥嘞？弄啥嘞？弄啥个钱儿？